这就是7年生涯5个一阵，比我的哥哥体系米罗斯蒂芬16年生涯还多一次的减重版东契奇的神级实力。这场复仇之战，他出战不到35分钟，轻松23投14中，外加5记3分，比鬼魅的赵犯规1输19罚16中，以一己之力摧毁了森林狼的整条防线。So what can I say？减重之后的东契奇真的就是联盟第一人的实力。开赛前2场比赛，东契奇分别轰下43分、12篮板、8助攻和49分、11篮板、8助攻，2战狂砍92分，成为 NBA 历史第4位开赛前2场总得分超过90分的球员，仅次于张伯伦和戴维斯。减掉28斤体重的东契奇，用最狂暴的方式狠狠打脸了轻视他的独行侠。在进攻端，东契奇胯下运球后的变向速度、突破启动速度和加速能力均有提升，再加上其本身就具备的投射能力以及诡异且变化多端的节奏，防守球员要么被他晃开得分，要么被他卡住身位目送得分，要么就只能赔上犯规。哪怕是森林狼球员以身体天赋著称，又有多名蜘蛛人防守悍将，在东契奇的进攻之下也显得不堪一击。除了进攻端的无解以外，东契奇在防守端的进步同样立竿见影。曾经被球迷调侃防守这边一步过的东契奇，如今在防守端展现出全新的活力，甚至从罚球线一直跟防到禁区。与此同时，东契奇的传球也是彻底激活了埃顿。本场比赛顿宝多次篮下吃饼，以超高的效率11投7中，砍下15分8板，宣告王者归来，49分，创下了东契奇湖人生涯单场得分新高，同时也成为了湖人队史首位开赛前2场均轰下40加得分的球员，以及联盟历史首位开赛前2场均砍下40加得分、10加篮板、5加助攻的球员。他掌控比赛的能力已经出神入化，照着这个势头打下去，东契奇不仅可能拿下得分王，甚至可能同时拿下 MVP。当着詹姆斯王者归来双剑合璧，湖人总冠军的呼声也将如约而至。